快瞧，这小伙真是个人才，出去吃个快餐，居然拉回根木头，老婆气得牙痒痒，小伙则火上浇油，说是花200买的，这下就一发不可收拾，两人闹得不可开交。可就是这一举动，小伙迎来了人生第2春。只因小伙9年义务教育毕业后，就特别喜欢木头，可以称之为灵魂伴侣。没过多久就交了位异性朋友，为了所谓的面子，他从来没告知女孩自己是从事木工行业的，怕自己配不上女孩。两人几次见面后，顺理成章的成了男女朋友。女孩以为小伙在公司上班，稀里糊涂的就领了证结了婚。小伙为了自己的家庭，干脆一错到底，放弃了自己最热爱的行业，去了公司当秘书。这不，终究纸包不住火，小伙一有时间就请假在家弄木头，就连中午出去吃个快餐都急急忙忙赶回来玩木头。老婆得知小伙翘班的事情后，就跟小伙摊牌了，说给你2个选择，一是好好上班过日子，二是你玩你的木头，我过我的生活。这无疑对小伙来说是道难选题，仿佛是把他放在热锅上烤。两人最终分道扬镳了，老婆跟自己的老乡好跑了。正当他想着重新规划自己人生蓝图的时候，村长找到了小伙，说是女儿18，马上要办成人礼，邀请小伙帮忙制作一款礼物，要求也简单，只要女儿满意高兴就行，至于什么礼物你自己看着办。好家伙，村长把这个难题一抛出去，自己是松了口气，但对小伙来说是一次难得的机会。他先是从村长口中了解到自己女儿的一些习惯和爱好，脑子里就有了些思路，打算从废木头着手。虽说心里压力有些大，但压力就是动力。小伙开始使出绝活，偷偷拿出这么些年藏着掖着的绝活，没想到当成品出现的那一个，大伙都以为是见鬼了。小伙既然有这罕见的手艺，令人赞不绝口。村长看后欣喜如狂，端在手里的泡面一哆嗦撒了一地，眼睛时刻盯着眼前的作品，一刻都舍不得离开。村长把此礼物送给了女儿，女儿兴奋地对幕后制作之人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想知道他做此作品的灵感所在。两人在村长的介绍下顺利地见面了，一聊天就是1下午，仿佛相见恨晚，有说不完的话题。没过多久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男女朋友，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这就是所谓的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后来在女子的支持下，小伙事业做得越来越大，开了多家木质加工厂。下面就让我们擦亮双眼，一起来看看制作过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作品改变了小伙的命运。话不多说，上实操。话说都看到这里了，绝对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是否有老铁看出小伙这是制作的什么？请把心中的答案在评论区说下，看看大家答案是否统一。感谢有您。组装也是环节中最重要的环节。看了这么久，答案终于揭晓，原来是个魅力与实力并存的茶几啊！茶几桌面精心设计的程度可想而知，收那些零食或者茶叶酒水之类的也太完美了，难怪村长女儿抵挡不住。有喜欢的吗？请点赞加关注，下期见。